对不起，我不敢吼，我以后再也不吼了。之前比赛那场搬 pick 的事，那首妖狐是我欠缺考虑，我没有跟大家商量，就擅自改变了明神的战术，是我不对，我对不住大家。以后的比赛，大家可以不用那么放纵我。如果有做错什么，直接说，我会改。身为队长，擅自离队的确是我的错误。我只希望大家能给我一点点时间，让我可以慢慢学会改变一言堂。对吧？自我和任性等一系列毛病。战队是一个整体，我不能单打独斗，也更不可能把一切事情都由自己来扛。我承认，我需要你们。希望你们可以接受我的道歉。从今以后，我希望我们遇到的所有事情，我们都可以一起面对。接下来的比赛，我会好好打，训练我会好好练。ZJDX 战队不是我一个人的战队，是我们所有人的战队。我希望我们能够奋战到底，没有遗憾，没有怨悔。对不起，我再次因为我的自我和任性向大家道歉。武力成哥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现在觉得很害怕。算了，不管了。成哥，没想到有生之年能看到你道歉，我这辈子都值了，没有遗憾了。哎，成哥，你要不要顺便为了你以前省技能不交治疗而害死我道个歉？小胖，你别蹬鼻子上脸啊！快放开成哥，你想累死他？他就是应该道歉嘛。小猫，装什么雕像呢？是谁一大早晨起来抱着电话说陈哥不找你的？陈哥，你吓了我，对不起，我不敢吼，我以后再也不吼了，你不要再哭。我没哭。你没哭那我不是很亏？我哥哪会哭啊，真是真好，就是一家人就是要整整齐齐，一个都不能少。这世界很酷。